Hello， 大家好，我是阿雪，欢迎收看我们滑雪 UP 主制作的不正经节目《新番吐槽》。十月新番已经来到了第三周，今天也让我们秉持着没事闲聊、有事吐槽的态度，来聊聊这一周的十月新番都有哪些看点吗？如果有妹妹的话就好了。虽然我之前大肆的斥责了这个番的作者乃至他刻画的男主都是变态脑洞精虫上脑型妹控作家，但是实则这个番可是我的周子活呀。此番目前在我心中的地位可以说是名副其实的 No.1。 上个星期这部番为大家介绍了轻小说作家的滑雪功力，在谈笑风生里一集就过去了。这个星期这部番进一步为我们介绍了轻小说作家的写作方法，全裸写作法。起初我还是不太相信写个轻小说竟然需要脱成全裸，但是出门考察了一番之后，我发现可能写轻小说这一行真的需要全裸。除了本作的男主喜欢对着镜子全裸取材，本作的白螃蟹也喜欢全裸写作，隔壁大海螺满满老师里面的畅销轻小说作家妖精也喜欢全裸写作，路人女主里面的学姐也曾经在主角家里全裸工作，甚至作家、漫画家、剧本家还会为了取材相互全裸。联系这些我们不难发现，也许真的有那么一种可能，在小说家普遍短寿、竞争颇大的业界，轻小说作家们灵感枯竭，压力大到只有全裸才能继续工作。本集主要交代男主后宫的两大构成，一个是这个 Beach 皇，是男主大学时交的朋友，因为男主习惯用 Beach 称呼他，又中途辍学写轻小说，让黄毛产生了好感。这也能产生好感，装逼就跑，真他妈刺激。还有一个是螃蟹白，是一名看男主轻小说获得救赎的少女。在本集中，螃蟹白和碧池皇还为我们现身演示了小说家如何全裸取材。只见螃蟹白先是熟练地脱下了自己的衣服，用其三寸不烂之舌喉舌之剪流，让碧池皇也脱下了衣服。我擦，这乳量大小在脱完衣服之后简直成指数倍增长，你告诉我这是同一个胸部？穿上衣服的时候我目测有个 C， 这脱下来简直就变成了 E。然后螃蟹白就上手揉了上去，这种画面都可以放？如果你这段看到的是其他的画面的话，你应该要问一问 B 站，为什么自己买的新番可以播，而 UP 主投稿的时候就审核过不去了呢？宝石之国描述了一个人物全部是由宝石构成的世界，地球曾经被流星撞过六次，分裂了六次，产生了六个月亮。人类灭绝，生物向海洋迁徙，而一些没有来得及逃向大海的生物被大海里的微生物分解产出无机物，这些无机物最终构成了上身以下全是腿的宝石人。这一集林野是小绿为了寻找拯救城下的方法向钻石求教，而作为一个实行自走怪，小绿一连吸来了两波月人进攻，甚至还打断了钻石小姐的一只手。这个时候弹幕就有很多人开始讨论什么硬度越大越脆，那为什么原力金刚石比钻石硬却不脆的问题。想搞清楚这个问题实际上非常的麻烦，金属的硬不硬脆不脆实则涉及到很多方面，有强度、刚度、硬度、韧性、脆性、塑性多个指标，并且还和金属的结构有非常大的关系。学过高中化学的应该都知道，金属结构不同，分子之间的作用力不同，可能大家都是钻石系的，但是我的结构就是比你优秀一些。所以如果你非常想知道这些石头之间谁更硬谁更脆，为什么有的很硬但是很脆，为什么有的很硬但是很刚，我建议你看完这部动漫之后好好的学习化学。这集小绿引来了月人，临走之际还丢下了一个深海鼻涕虫把小绿给融了。这个鼻涕虫的酸液极其变态，甚至还能融原力金刚石，被融在一起的还有钻石的手臂。按照官方的说法，下一集小绿可能会有一个全新的变身。所以说这部番真的很有意思，不仅让人们对于金属充满了兴趣，更是引入了不同物质之间反应的概念，简直就是一部劝萌新学化学的学习番。建议这部番之后可以改一个名字，金属的性质与炼金。十二大战由西尾为新的轻小说改编而来的 BB 大战，延续了西尾一贯的嘴炮风格，在紧张的智斗和战斗之中穿插如枪林弹雨般的人物心理活动，看起来有一种别样的带感，现身为我们演示了为什么反派死于话多。这番本来是一部颇为紧张刺激的博弈番，然而看着看着就会觉得看这番简直是太愉悦了，因为心理活动最多的一个必然会死，所以我现在都是喝茶看着这些大佬们如何把自己逼逼到死。除此之外，看这番还有另外一大乐趣，那就是看自己的声敲脆牛逼。哇，我的声敲是牛，牛的剑法实在是太酷炫了。哇，我的声敲是兔，不愧是我的声敲，有我的几分帅气。妈的，我的声敲竟然是个龙，还没出场就死了。话说 UP 主的声敲是个鼠，感觉鼠好像是个隐藏大佬啊。别问我为什么知道，别说话，看 ED。这一集死的人是狗，别的反话死于话多，狗这个货我感觉完全就是死于智障和自我膨胀，这货竟然给队友加了个 buff 之后把自己给抓死了，真的是站着给人抓死了，嗯，还能这样死。
配色微草，一部维持了典型的少年将部友情努力胜利法则的热血番，主要情节依然可以用没头脑和不高兴概括。没头脑是一个体术天才，然而一心想要当魔法帝，不高兴是一个魔法天才，也一心想要当魔法帝。然而为什么没头脑和不高兴都想要当魔法帝呢？没头脑，你这个整天嗷嗷直叫的家伙去当个咆哮帝多适合。原来没头脑纯粹是觉得魔法帝很帅，所以想到不高兴。原来以前并不是不高兴，也并没有想当魔法帝，直到有一天接到一个送信的任务，被怪叔叔打了一顿，后来被傻里傻气的没头脑救了，萌生了想要当魔法帝的愿望，理想是要守护不高兴。其实这些道理我们都明白，可是为什么十年之后你们一个已经是大人模样，另一个压根没有变化，还大喊着一决胜负，这让我很尬呀。此话奇谈讲述了一个小狐狸在温泉旅馆打工的故事。其实看这部番完全不必要在意剧情，因为我只看到了萌萌萌萌萌萌哇，没有带毛。少女周末旅行，人类灭绝之后，两个少女的卖萌之旅，毫无疑问又是喜欢废萌观众的福音。比起紫花奇谭，除了萌没有优点之外，这部番还多了探险、奇幻、危机、求生等元素。除了大口吸萌外，你还要留一个小心眼。上一集就出现了一盒饼干引起的危机，所以我时刻都警惕着这部看起来萌萌的小东西会不会突然萌里带黑。在紧张的环境中大口吸萌，就好比在紧张的吃鸡环境中舔空头，可以说是观影体验极佳了。本集的故事讲的是萝莉洗澡。然而作为一个强迫症患者，我根本无暇观看福利，全程都在担心你们这样设计怕不是会试到自己哦，这样的用水洗澡水用完了怎么办，为什么他们的洗澡水不会漫出来啊，在末日里没有吹风机洗头是怎样的一种感受。 UQ Holder 悠久持有者，魔法老师的续作吸血鬼带孩子的故事。其实我看这部番一直有一种奇妙的既视感，直到最近我才发现我好像看过他的漫画耶，但是当我回想他漫画的内容是怎样的时候，我又一丁点都想不起来了，这种感觉简直是迷之难受。在第二集男主转化为吸血鬼之后，朝着天空之塔前进，在路上遇到了一个话语硬说难的吸血鬼猎人，吸血鬼明明自己就是个吸血鬼还要当吸血鬼猎人，这货的傲娇属性也是没跑了。之后更是和男主展开了一场比武大战，看到男主这灵活的动作，这风骚的走位，这神他妈的换头战法，这还是我认识的男主，你上一集不是还被一个老师吊打的普通学生吗？你不是才转化为吸血鬼才一天吗？你之前不是都是只和学生打架的孩子王吗？你是从哪里学来的这么多的骚操作？到底是我少看了一集，还是吸血鬼血脉传承？ Just Because 用心画狗，用脚画人，一部信息量爆炸的疑似正方形恋爱番。别的番我都可以一边吃瓜一边看，唯独这部番我不仅一秒也不敢挪开目光，往往还要倒着回去看几遍。不得不说日本人谈个恋爱真的是太隐晦了，不仅要看字幕，还要看他们手机里聊天的字幕，还要分辨奇葩头像对应的是谁，要不然你完全就不知道他们隐藏了怎样的眉目传情。总体的电路图是这样的，男主蓝毛喜欢女主粉毛，男主以为女主喜欢男二，实际上女主可能喜欢男主，女主是否喜欢男二还不清楚，男二喜欢女二紫毛，大家都知道男二喜欢紫毛，紫毛好像不知道男二喜欢自己，女三刚刚出场有喜欢男主的趋势，总体上来说应该不会发生烧电路图的情况。十月一碗忧郁狗粮，期待后续的发展。关于我的女友是一个一本正经的处女 bitch 这件事，自古男主性无能，除了春野伊藤城，虽然字幕组给男主的名字翻译是姚，但在日语中哈鲁卡和哈鲁发音只差一个假名，让我一不注意就听成了春日野优。所以这部番讲了什么，相信不用我再多说了吧。相亲对象是强硬的问题儿学生，不好意思拿错剧本了。干物妹小蛮第二集，乌鲁麦鲁莫威，据说某只仓鼠血洗 B 站导致服务器爆炸，我说怪不得我最近看 B 站卡卡的，原来不是我的电脑有问题，而是 B 站服务器被炸了。小埋的第二集也非常的好看，除了延续了一贯的废萌风格外，还有疯狂的玩梗，黑子篮球 Miss Direction 射门 Z 字抖动，虽然不知道是什么东西，但是还是觉得很厉害的宇宙大爆炸，主角场上一直类似有重类似的领域发生，但是这还不是最厉害的，除了玩梗之外，小埋有属于自己的原创杀招带球撞球，只见球飞到了海老明的胸前，然后囚禁了，我完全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怎么就囚禁了呢？下面是番剧推荐环节。全屋夫，濒临死亡的悲惨爷爷偶遇外星生物化身正义的老爷爷，妈妈负责制作一部漫改猎奇作品，标签是机甲猎奇正义外星科技中二杀人魔，总的来说是一部各方面做的都非常优秀的动漫，比起漫画来说也丝毫不差，甚至将之升华。然而就有一点，这老爷爷的声优真的没问题吗？我就没有听过哪个老爷爷的声音这么年轻温柔的，
给你们听一段。你告诉我这是老爷爷不是小姨子吗？黎琼之子在沙地上唱歌，画风清新自然，世界神秘奇幻，故事精彩有趣，讲述的是一群在沙海上漂流的种族，分为两类人，一类人称之为印，一类人称之为无印。简单来说，印就是法爷但是寿命短，无印就是平民但是寿命长。因为印的寿命短，所以实际上无印才是沙船的领导者。看到这里我就想说，难道不是谁的拳头大谁是领导者吗？原来印之一族天性纯良，心地善良，这一点着重表现在他们探索一个未知的沙船竟然不带武器的。看到未知的可爱生物，不是想象它的味道，而是抱起来吸；看到迟到的少女，不是暗中戒备，而是上前去扶她，简直是教坏了小孩子。果然少女找到的破绽直接骑在男主身上，要不是男主的画风在说喂，我们这是一个小清新的番剧，我估计第一集就要领便当。与印之一族相对的无印就有点心机暗藏，他们知道一些外人不知道的知识和隐晦，他们知道沙船由何而来，为何而去，他们拷问少女，固步自封，这一点和西德利亚的骑士的船员长老非常相似。就在这个时候，万年宫的叛逆分子男二挟持了男主和少女开始一探世界。总体来说，我觉得此部动漫非常的有趣，非常适合喜欢奇幻探险题材的观众观看，后续发展值得期待。好了，今天我们就聊到这里，本期节目收藏按赞过千的话，下周就继续更新新番吐槽，喜欢的话请来一套关注收藏硬币一条龙服务，手机观看观众可以点击屏幕右上方的推荐支持一下，我们下期节目再见， See ya。 1, 2, 3We can see the world through open eyes and savor all the time before we fly.